也代替昨早起山腳到鶯歌中間的電力設備來故障，地施工樹林到甲鶯歌雙線未通。昨下晡才開復單線，造成講規日嚴重慢分，當中影響201班車，總時間是1200萬多分鐘。代替公務聯合會就表示講這是長期欠人，也技術有斷層，種種因素來造成這款代志發生。事故絕對唔是單一事件，是一個警訊。經過前一天大慢分，代替公司宣布，經過全力搶修甲測試了後，拜六第一班車開始已經全線正常，對旅客造成無方便，閣一擺回失禮。山腳到鶯歌之間電車線，拜五早起9點17分就出問題，下晡點外，新昌通西正線、東正線一直無修好，列車大誤點，甚至有幫助鶯歌超過3點鐘，一直到拜五半暝啊，影響201個厝。人為疏失的一個狀況，幾率應該很低。應該是設備的問題。要麼你設備更新跟得上現在這個狀況，對；要麼就是現場的人員，你一定要熟悉老的設備。但是這個在台鐵現在這個沒有專業培訓的狀況底下，一定會有這個斷層的發生。代替產業工會講，進入報告甲技術斷層和修復時間久長。代替幹部聯合會也指出，對第一線維修甲幹部人員來講，這不是一個人件，或者是一個人的問題，是一場長期業績，在全面爆發的結構性危機，出現真了真欠缺加愈來愈頻繁的經驗斷層。台鐵在公司化2年以來，那麼我們政府給他們的協助是不是都到位了？這個倒是我們應該除了是他們一方面這個建立制度以外，政府真正有沒有做到一些承諾呢？前交通部長侯廷淡分析，代替公司在國營企業內底薪水有完偏低，這土地期無法度改變，愛將金價機制來彌補，提懸士氣。另外，政府在軌道政策規劃也愛明確予代替定位，比如高鐵延伸期間就奔走代替客源愛周轉來思考。記者綜合報道。